比我想象的好很多。要帮他多点力，帮他多点力。到吗？还是哪边？开始再推吗？他脚要跟得上。最后，压开，压开。哎，不行不行，我手痛手痛。这建功2号是。好，休10秒，好，走了走了走了，最后半程了啦。让他上去1、2、3。有。大家好，我们有什么问题啊？有个问题吗？看起来是没有这么。他可以扔地吗？可以。我看他，你先，我看一下要怎么。